在大理苍山脚下有一方小院，这是一幅画，是诗，更是梦里的家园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感受风花雪月的浪漫，只有宁静的生活和四季如春的美景。这里没有城市的喧嚣，也可以感受田园牧歌的惬意。看夕阳西下，听虫鸣鸟叫。当夜幕降临，灯火亮起，这里的美便无与伦比。享受生活的静好。当草坪遇上灯光，仿佛置身于童话世界里一般。此刻，我想邀您共赴一场视觉盛宴。这个夏天，让我们一起逃离城市喧嚣，感受时光的美好，在这里邂逅一段诗一般的田园生活吧。